欢迎收看福建省国际机电有限公司 F6窗户周边器安装调试视频。第一步，我们这个机器放在混凝土地面上，然后检查本机械各部位螺丝及碰销接头有没有松动。 检查完毕后，我们离开型号的送药架。送药架我们已经接好，接好我们调整水温度。水平已经调好，我们固定型号送药架4个角。第二步，安装机片。安装机片之前一定要确保我们选择右脚方向，将它的机片右脚方向要走。
确认主轴电转跟机械电转方向是一致。上下安全门是可以。电机功率每2千瓦确定1平方程式克2平方米数，根据其前条则原先电线特点是。连接电水口，根据我们电水口水泵大小连接电水口，接入水源并保证持续供水，保证机电能有效降温，调节水量开关，达到水量适当大小为即可。第5步，关闭机械前侧安全门与电动上门。第6步，点动点退送料开关，确认送料方向是否正确。第7步，调节压轮。调节压轮是根据机的帆木厚度调节尺寸，此标尺厚度与方料的厚度是一致。比如说，方料厚度是10公分。我们这个直尺的厚度也是10公分，调节压轮先按下极限开关，然后点动压轮上升键，点动压轮上升，压轮调节完毕。第8步，主轴升降操作顺序。首先，我们按下极限开关，然后松开主轴机体螺杆，松开此部位螺杆，然后是打开前安全门。点压安全开关，点动主轴上升下升键，点动主轴2上升下降键。上升下降，并注意2张机片的间隙，防止机片碰齿。第9步，打开启动开关，启动主机，待主机完全启动后，启动主轴2。
将来主机已启动，然后再启动动料。如果机器在工作过程中出现卡了，便按下停停开关。待机器停止运动，拉起长条链，点动坐标。最后一步，机器运转过程中，键着打开机器前后安全门及机器安全防护装置，防止安全事故。工作完毕后，便先关闭水源，再切断电源，用风箱将机台路线全部清理干净，保持设备整洁。本机台调试安装完毕，谢谢收看。